台北市文山区的火锅名店生意太好了，把桌椅放在邻居门口，引起邻居不满，登门抗议，反而被员工怒呛不雅字眼，气得要提告公然侮辱。对此，店家回应，一直以来都有跟邻居的父母亲协调好借用门口空间，当天是因为客人太吵杂了引起纠纷，目前桌椅都有摆在自己的私人土地上。做生意不要这样子啊，就是你啊，就是你啊，我不是老板，就是你啊，就是你枪那么大了，就是我。火锅店业者和隔壁邻居营业时间吵得不可开交。需要呛三字经吗？需要呛三字经吗？他几岁？他叫我们师傅到时候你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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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警方到场，双方火气都还很大，会这么激动，原来是因为文山区这间知名火锅店生意太好了，就把桌椅摆放到隔壁住家门口，引起邻居不满，登门理论，没想到却反被员工彪骂。不要放到我们家，我们已经跟你爸讲过了，你爸说可以，我们才放。没有，我们没有同意。你爸同意的，你去问你爸啦。同意啊。跟我说话。哎，怎样？怎样？我想说话怎样？邻居拿出录音档，气的提告公然侮辱，这名员工也被检方起诉。啊，就我们过去这样子，比较不太方便嘛。不过店家澄清，当天员工只是和邻居解释有跟父母亲协调过会借用空地了，但对方不理会才会失控飙骂。客人可能太大声啊，或什么有影响到他们吧，是不是觉得很不耐烦，一直被他骚扰什么的，才会有点口角。业者现在都把桌椅摆放在自家门口的私有地，也透露冲突当天主因是用餐客人太吵杂才会引发口角，没想到演变成邻里冲突，告上法院更伤了彼此和气。接到了民众台北采访报道。